刘备王是无为，作者明何人？节节见何台，条条空自归。欲寻芳草去，惜有故人为。东路水上甲，知音世所稀。只应手植木，还掩故园亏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